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刘诗诗李沁悬疑剧开播引热议，胡先煦李乃文联手破局，这16集能否带来新看点？如果说大多数悬疑剧的开场是用一个案件吸引观众，那么《醉梦》的开场更像是一记闷棍，它不是让你产生好奇，而是让你本能的不安。夜色之下的废弃厂区，铁门锈迹斑斑，冷风卷着空旷的回声，警灯忽明忽暗，却没有人愿意开口。镜头缓缓推进，一具倒在地上的老工人，血迹混杂着啤酒的气味扩散开来。这一幕没有刻意渲染恐怖，却让人感到一种难以言说的压抑，仿佛这里曾经发生过什么，而所有人都在刻意遗忘。这就是《醉梦》的气质，冷钝真实。它讲的表面是命案，但内里却是一段被掩埋的时代记忆。其实要不是亲眼看见，你很难想象当年的老松江啤酒厂有多风光。90年代那会儿，工人们下班端着大杯啤酒在车间门口吹牛，谁还没点小骄傲？刘雪梅当年就是那群女工里的骨干，说白了，她本可以安安稳稳混到退休，可她非要查账，偏偏揭开了管理层私吞集资款的脓疮。于是挡路石头必须被踢走。那年冬天，她死在了一场设计好的雪夜里。辛不齐才出事，一句遗言丢下，全场噤若寒蝉。然后呢？领导们一拍即合，把案子强行遮羞布一盖，该升职的升职，该沉默的沉默，就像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。不过你以为真相就这样埋了16年？想多了，这世上有一种复仇叫时间反噬。2016年废弃厂区成了鬼打墙现场，一桩桩离奇命案接连发生，被瓶盖穿头，高处坠落，这些死法比悬疑剧还离谱。可偏偏每个死者都是当年参与掩盖刘雪梅案的老员工。有网友说，东三省的冬天真不是盖的，人心比雪更凉。这话搁哪儿都不过分，是不是觉得背后发凉？这时候主角沈乐水登场了，不同于一般悬疑剧搞刑警单打独斗，醉梦安排的是记者加警察双主线。他拿着摄像机回到故乡，本来只是想做点历史纪录片，结果阴差阳错卷进命案调查，与年轻刑警高雪琳搭档。这俩人一个问为什么，一个查是什么，你追我查，比猫鼠游戏还带劲。他们翻老照片，扒旧录像，一个个往事拼起来，原来啤酒厂从辉煌到破败，就是用多少人的命和泪填出来的。说到底，这部剧最狠的地方不在于谁杀了谁，而是每个人都活得太像自己又太不像自己。比如刘雪梅，她明明只是个普普通通的小人物，却因为较真把自己的命搭进去，你说值不值？可正因为她咽气前那句遗言，辛不齐才出事，才让整个谜局有了解开的钥匙。她虽死犹生，是16年后所有报应和复仇的起点。有没有觉得特别讽刺？一个本该被忘记的人，却成了后来所有人的照妖镜。赵海鹏这个角色更绝，他是当年黑幕边缘人，也是现在线索守门员。他喝醉时试探别人，一转脸立马变色，你根本猜不到他是真帮忙还是怕牵连自己。其实这样的扮演之门，在现实厂区多的数不过来，大家表面兄弟情深，下班聚餐推杯换盏，背地里谁不揣着自保算盘？所以有人说，东北国企改革那几年，每个人都活成了一只刺猬，既能扎别人也怕被扎。再聊聊演员阵容吧，说实话，现在国产悬疑剧已经卷疯了，没有点演技根本镇不住场子。这次李沁演刘雪梅，那种哭戏和绝望感直接把观众拉进窒息氛围。有豆瓣网友评论，
他临终前眼神碎成渣，我直接跟着掉泪。刘诗诗饰演沈乐水前后期对比明显，新手记者时满脸憧憬，一脚踩进案件后整个人冷下来。用镜头记录啤酒厂最后一点体面，高雪林、游湖先续出演也算惊喜。小年轻演秩序与逻辑，不油腻反而很真诚，这种组合模式在平台热度榜刷屏也正常。除了演员给力，还有导演杨洋和编剧贾东岩这对黄金搭档，他们就爱抓社会议题往死里剖。说白了，醉梦是套着悬疑外衣的人性剖尸台，不只问凶手是谁，还敢问为什么有人变成凶手，这种格局不香吗？所以看完有观众留言，这才是悬疑剧应该有的人味儿，别再拍无脑爽文复仇流了，看腻了。当然，再高能剧情也逃不过现实滤镜碎裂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每次国企改制、工厂倒闭、利益重分配，总有人趁乱捞一笔，也总有人被洪流吞噬。从老松江啤酒厂盛极一时，到如今之盛断壁残垣和鬼魂游荡，有没有一种既荒唐又悲凉的大时代味道？甚至还有网友自嘲，东北青春全葬在废旧车间里，吃瓜群众看热闹，其实都怕轮到自己。但凡懂点台媒八卦或圈内旧闻，都知道这种故事不是第一次上荧幕。从钢铁年代讲工人悲歌，到隐秘角落拷问家庭阴影，醉梦玩的是双时空拼图加群像群商套路。说直白点，就是用小人物折射大社会，用16集讲清楚一个时代怎么崩塌，每个牺牲者都不是凭空消失，而是被体制和环境一点点磨碎。看到这里，还会有人问，正义会不会迟到？结局会不会烂尾？只能说醉梦已经把答案写在片名里，喝下去的是苦涩记忆，吐出来的是千疮百孔的人性底色。无论如何，被掩盖的东西总有一天要翻出来晒太阳，就算迟到了，也终归来了。当镜头最终定格在沈乐水举起摄像机的那一刻，我们看到的不只是案件的记录，更是一种对遗忘的对抗。他试图留下影像，留下证据，留下那些曾经被忽视的声音，而观众也在这一刻被迫面对一个问题：如果当年你身处那个工厂，你会选择说出真相，还是保持沉默？醉梦并没有给出标准答案，他只是把问题摆在那里，让人无法回避。